和大家分享介绍一下 SN0107X。 这款呢是在 SN0107 的基础上等比缩小，可以看到左边呢是0107，右边是0107X的效果，这是等比缩小。然后再说一下大家都比较关心的问题，就是复古夜光的颜色。0107呢这个颜色啊是有一点点偏差，表盘呢相对黄一些，然后0107X我们在原来的基础上做了调整，它的颜色更接近。然后我们再说一下它那个做工，表镜呢是一个锅盖的表镜，然后表圈是一个车圆刹，下面一个小小的陶瓷刀啊，很亮的一个边，然后表耳是一个直刹，然后和头链的配合啊，弧度很完美，然后五段链接啊配合很到位，然后表壳大身的横刹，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刹的效果，然后一个小光边。细节还是非常不错。同样的，这个我们也是做了0107和0107X呢同步的做了这个 BGW9 夜光，这个呢可以大家根据自己的喜好来选择，也是一个大一个小。